再来呢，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重点就是截拳道的竞技啊，其实我们可以说它是竞技啦，我们也可以说其实是我们在练截拳道的时候，我们很努力去避免犯下的错误，然后纠正，一直到我们在学习截拳道的过程跟后面。这些所谓的问题不会发生在我们的动作上面，因为你只要能够做到这些问题，相对的你的整体的技术其实换个角度想，其实不管你是不是练截拳道，你能够把这几个问题给消除掉，你的功力就会稳定很多，会再上一层楼。截拳道一个最大的禁忌，第一个叫做过度用力。这个就是因为我们练寸劲有关，那也加上呢，今天你在过度用力的过程当中，你会损耗掉你的力气，你会造成你容易受伤，那这个都是很不好的点。那过度用力是绝对不能发生的，应该讲它是必然会发生，但是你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你会慢慢的去控制，让它不要那么的过度。然后慢慢的就会变成没有那么过度，然后再来到适当了之后就会变成很少了，最后到几乎没有。这个就会让你的发劲，让你的速度，让你的爆发，让你对于你自己身体的控制就一直往上提升。那第二个呢，叫做刻意表现。刻意表现其实也就是很容易产生一个叫做所谓的多余有时候你为了要去完成一个动作，你做了太多多余的配合，也就是我今天如果只是单纯要出一个腿。然后你的手也会有很刻意的姿势，用力，有手指，然后你在踢的时候没有必要旋身，你还要旋身，然后扭腰，然后弹腿，或者是过度的压你的脚背，然后或者是有的时候你的身体也没有放松，就是为了要挺直去做出一些姿势。这个比喻虽然还不是那么的贴切，可是原则上这就是一种刻意的表现。当你做一个动作，你只需要用7个肌群去完成的时候，你不要用17个肌群去做这件事情。你要尽量的精简，就是如果你能够做到，我今天做一个动作，我在正常人我需要用7个部位去完成，我能够缩减到6个，我缩减到5个，甚至一路缩减到你只需要靠3个，你就能够去完成一个一模一样的动作。那你为什么不这样做呢？这就好像你今天要坐飞机去一个国家，你需要转机转4次，再到目的地，还是你希望直达？好，这是一个很简单的理论。我们的动作在所谓的不要有这种多余的动作，不要刻意表现，其实就是要求是要有个精简的方向，否则你只是在浪费时间、浪费体力，以及降低你的速度还有破坏力而已。那我们的第3个我们会遇到的问题就是所谓的准备动作，所有的武术运动。它都会有，因为在某一些角度，准备动作既然叫准备动作，就代表你要去准备做某一个动作的时候，你去产生那个事先的预备。但是它不是热身不是说我们今天刚开始要运动，我们先把这个身体跟肩膀轻松一下，然后接下来我们做运动的时候才不会受伤。不是这个意思，是你今天在做任何一个动作的时候，比如说你把手摆起来，你要做出拳的动作，你会先把手往后拉，然后再打出去。那或者是今天你明明要往前手要做一个动作，你会先把手往后往外拉，然后打出去。又或者是今天你在把一个动作的时候，你要攻击人的时候，你会先往前面倾斜，然后再做攻击动作。就是刚刚可以看到的，我还有再多做了一个准备动作。当我今天明明只是要出手的时候，我去肩膀先动，我先让我的肩膀做出了一个动作再出手，所以你就会让对手先知道你要做什么事情。如同在这个视线，我们之后会讲到的一堂课，你先用眼睛去看你想要打的位置，然后你看这个位置打这里，看这个位置打这里，或看这个位置挡这边，看这个位置挡这边，你这个都是属于一种准备性，它其实有很大的问题。那有些人就还是会去搞不清楚它到底有多重要。其实第一个的重要点就是除了刚刚讲的，它会预先的去告知你的对手你要做什么。第二个就是它会大幅度的去降低你的反应速度以及你的动作反应时间，它会造成你很容易被你的对手所欺骗。看你的这边，然后打你的上面，也就是看下打上，看上打下，看左打右，看右打左。那这种动作呢，也是一种欺骗技巧。可是如果你本身没有办法去克制自己做这件事情，你就要很刻意的去做这样子的假动作或者是虚招，它呈现的效果就不会是很好。除了你自己心态上的一种准备，然后再来就是你身体上的准备。就像我们今天练武术的目的，当然有些人是为了强身健体，他是为了要比赛。
那 OK， 可是实际上，当我们今天学了一个武术啊，我们真的要在外面遇到危险或者是这个争执要去使用的时候，你都不是准备好的，你永远不会准备好去面临日常生活当中的意外。所以，如果你一定要热好身、摆好姿势、穿好衣服，你才能够打，那我只能跟你讲，你这个状态是运动，你在很多现实世界你是没有办法使用的，就包含你今天穿的衣服、穿的鞋子、穿的裤子，你自己的身体状态，在你今天在现实世界遇到意外情况、遇到危机的时候，你是没有权利去挑选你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情跟能做什么事情的。所以我们会告诉学生，你必须要做好准备。在道馆尽量我们是为了安全，为了让学生学习，让你做很充足的热身跟准备。可是我们还是会让学生去练习，说哦，你今天要如何的去在穿不同的衣服的条件下，不同的环境下，甚至你的手有受伤，你的脚有受伤的时候，你还可以如何的去做练习，如何的去进行一个所谓的对战。这个才是让你去因应生活各种意外的产生，它最有效的点。国外在教这个小学生穿着衣服跟鞋子啊去游泳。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我们真正换好衣服，怎么样再去游泳池游泳或海边游泳的时候，那是你做好准备的时候，所以你的泳技不太会受到太大负面影响。可是如果今天你是穿着衣服、鞋子、背着书包，不小心掉到了河里或者是海里任何一个水里，你的状态会跟你脱光的完全不同。它对于你手产生的阻力，包含像你有没有穿夹克。就跟我们的搏击是一样，你在路上遇到实战的时候，你在冬天穿着厚夹克，然后跟你在夏天穿着背心，你的打法、你的整个身体受到的阻碍都是完全不同的。相信我，这个我在以前很多的实战经验当中，一年四季，你的服装、你穿的材质、你吃饱没吃饱、睡醒没睡醒、生病没生病，你会遇到的情形都是截然不同的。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做一个只能够在准备好了之后才能发挥实力的人，你要做一个是你做好准备可以100%发挥，可是你就算没有做准备，你也要能够发挥至少6到8成你的实力吧。所以这种东西你要怎么样去模拟？你就是必须要在各式各样的情况之下去练习你所学到的东西，不管你是哪一门武术，你也要试着我没有在穿道服的时候，我怎么摔、怎么打、怎么踢，才不要发生你今天练腿功的人，就穿那个皮鞋，然后在地上湿的地方，没有想到一腿踢上去，自己摔一个狗吃屎。这个就是很常会发生的情形，或者是你遇到这样的地面，你的腿功就发挥不出来，哇，你难道要赶快把鞋子、袜子脱掉？那搞不好还是滑的。对，所以我们必须要适应我们在不同的情形之下如何去发挥自己的技术，这些东西就是你们自己，或者是今天你们可以教给你们的学生，让他们在不同的状态下去适应他们自己本身的技术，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点。这一个第4个点就是把你的关节打直，也就是如果你把你的手给伸直，伸在这么直的状态下，那跟你的膝盖踢腿的时候踢很直，站得很直，这个都是不可以的。为什么呢？第一个就是当你习惯把你的关节打直的时候，你很有可能会让自己受伤，出拳的时候去震到自己的手肘，或是踢的时候去伤到自己的膝盖，或者是你今天在做腿部动作的时候，落地的时候你没有缓冲，去震伤你的膝盖、腰背，甚至是后脑勺。这个就是当你的关节如果都是直的时候，它的力量会完全的冲击在你自己的关节跟身上，它没有办法进行缓冲，这个是会受伤。第二个是当你把这个打直的时候，如果对手刚好去拦截你的动作，你出一拳上来的时候，他刚好啪去接一下你的关节，你的关节就会应声的受伤，甚至到断掉。腿也是一样，当你在出个踢腿动作的时候，你的膝盖如果是直的，对手一腿踢上来去压到了你的关节，你的腿也有可能应声断掉，这些都是非常危险的。从受伤到别人让你受伤，再到你的弯曲可以维持自身的稳定，在各方面来讲，你的关节保持弯曲，这已经是一个所有运动的常识了。这个项目其实就是我们的视线。也就是呢，你的眼睛不要在对手攻击你的时候去闭起来，或者是很用力的眨眼睛。再来就是闪避是一回事哦，晃身什么是一回事哦，你不要去逃避对手的攻击。
很多人在受到一些攻击压力啊或怎么样的时候，他会开始转，然后越转越倾斜，然后倾斜了之后就回不来，这已经算还好了。还有更严重的是什么？他甚至会转到背后去背对对手。这一种逃避式的行为，在练武这条路上是绝对不可以的。通常这个当然是跟我们的个性或者是跟我们的天性有关。可是既然你要选择走武术这条路，你就必须要去克服自己在内心的一些恐惧、一些软弱、一些比较脆弱的东西。这个东西当然你必须要慢慢的去克服。当然你也不要认为我今天有这个问题，我是不是就是一个很软弱或者是没有救的人？其实不是。其实我很多学生都有这样的问题，所以我都很努力的在这个练习的过程当中，不断的提醒他们，不断的利用这种搏击练习，然后不断的去让他们适应，然后每一次的利用慢慢增压的方法，让他们去习惯这一种拳脚的往来。我觉得在任何的状态之下，好还要更好，没有错。但所有不够好的部分，我们的目标都是先拉到水平再说，剩下的我们不要好高骛远，去想太多。所以，让我们好好的利用这些基本的概念，去调整我们的身体所需，我们的精神所需，这才是学武术一个最重要的关键。